哎呀，生态环境是好了，兄弟们呐，全是河牛，哎呀，上千只河牛啊，生态环境是好了，太好了，都是小河牛啊，上千只，大家看一看啊，生态环境是好了，我们大锦州生态环境变美了，太好了，全是河牛。加一等，太好了，还有几只大天鹅，兄弟们，太好了，怎么样？看河牛，兄弟们，太好了，看兄弟们，上千只河牛啊。抓鱼呢，兄弟们，太好了，哎呀，生态环境啊变美了，变好了，兄弟们，全是河牛啊，太好了，哎呀，一等，这河牛它飞这儿来了，你说离海挺老远的，都是河牛，兄弟们，太好了，看那冰上全是河牛啊，一等，吃鱼呢，兄弟们，小河牛，太好了，风景秀丽呀，开春了，天都暖和了，兄弟们呐，冰都化了，冰雪消融，兄弟们，全是河牛，这是我们家乡的河，小凌河，兄弟们，好了，本期的河牛视频就拍到这儿，喜欢炒哥的视频记得点个关注，我们下期见，我们大锦州小河牛，兄弟们，太好了，全是河牛啊，看看全是河牛，看这飞的全是，看全是河牛啊。